来，我们今天来穿这么一个东西啊，大家应该是都见过，名字叫燃气泄压阀，但是可能不同的地区叫法不一样，但大概也就是这个东西。首先说一下它的工作过程，这边安装到燃气罐上，所以说这边是高压，一直到这个位置它都属于高压般的存在，然后这边属于低压，因为燃气罐里边压力非常大嘛，直接用它来做进燃气灶，就是劲儿太大受不了，顶不住，所以说这边必须把它做成低压，它中间就有一个减压的作用。除了减压作用之外，这里边实际上还有安全上的作用，所以现在要明白这边是高压，这边是低压，中间是减压过程。然后呢，上面有一个压力表，这个好理解，它就是一个压力表。再继续，目前出的都有这么一个安全阀。这个安全阀的工作过程是，当这边的压力突然减小，也就是说假设这边漏气了，安全阀会迅速的把这个气体截断，当这边修好之后，通过按压它可以恢复过来，大概是这么一个工作流程。然后一步一步的来，先拆这个大的位置，看一下它这个减压是如何实现的。我先把它拆透着，你们先看里边的结构，最后再说它的工作原理。打开，首先有个弹簧，然后上面这个位置可以调节大小，可以调节出口压力的大小。弹簧日常是在里边这个铁片上压着，铁片的周围有一圈薄膜，薄膜。这时候先观察一下，这里边实际上是个小的杠杆机构，当中间这个位置被抬起来的时候，这边压下去了，它后边目前看不到啊，是一个橡胶件，下面是个孔，也就是说这个位置可以把高压关闭，我把它打开，你就可以清晰明了了，可以看到里边结构了吧，最下边是高压进气孔，然后是个橡胶件，也就是说日常这个薄膜配合这个弹簧会把底下形成一个腔室，这个好理解吧。然后这时候假设一下，我们把它堵住，这个腔室的压力是不是很大，很大的话这个薄膜是不是就往上走，如果往上走这个是不是就被抬起来了，这个被抬起来是不是总阀门就被关住了，但是这边把压力给它泄出来，这个薄膜是不是就往下走了，这样的话是不是就起到调压的作用了。所以这个东西它就有三个状态，日常不通高压气的时候，这个弹簧压它，它在最下边，然后这个高压是通的，然后把它这个口堵住，第二种状态通上高压气，它被顶起，高压被它关闭，自己把自己锁死。第三种状态低压畅通，然后呢这里边的压力减小，这个东西朝下走，朝下走这个自然也朝下走，高压也可以进去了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它就是起到灵活的一个调节作用。同时还有个作用，就是你在燃气灶上把开关关闭之后，从这里边也会关闭，相当于是两层安全开关嘛。这是这一部分减压的工作原理。然后再说一下这个所谓的安全阀，就是说这个压力突然间增大之后它会自动关闭，这个原理实际上比拉屎都简单。先把它拆开，先把它这个部分拆开。首先这是一个成年管钳，然后未成年管钳要在成年管钳的看护下才能使用。给脑袋上下来，然后这个和燃气罐固定的下来，还得出现。哦，这里边现在掉出来一个玻璃珠。OK， 里边有这么一个橡胶垫，发现了吗？我先把这个橡胶垫挪到门口的位置，这样好理解。日常这个玻璃珠，你看它的直径比较小，它在下边。如果气流比较小的话，它不影响气流的通过，当气流突然增大的时候，这个玻璃珠会在气流的推动下堵住这个橡胶口，可以理解吧，气流比较大堵住了，堵住之后怎么恢复呢，就出现这么一个东西，按一下再把它推下来，它再掉下来，哎，又通了，就是这么一个所谓的安全阀的原理。然后来都来了，这个压力表咱也别放过了，几乎所有的表都是要先拆表针啊。首先中间有这么一个和表针连接的东西，当压力改变的时候它会旋转，然后会出现这么一个转圈的玩意儿，弧形，它是中空的。这时候你用脑子想一下，当里边压力改变的时候它是不是做伸展运动，它做伸展运动，它顶端的这个小玩意儿就会带动刚才这个表针下边的东西，这个东西旋转之后就可以带动表针把指示出来，
你就可以看到压力值了。这上面三个不同的区域用了三个不同的工作原理啊。就这样吧。